保罗、西拉、提摩太写批予提撒罗尼迦伫上帝咱的爸甲主耶稣基督来的教会，愿恩惠平安对爸上帝甲主耶稣基督归乎恁。兄弟啊，阮该为恁常常感谢上帝，这本是好意的，因为恁的信心格外增长，并且恁众人彼此相听的心也拢充足，甚至阮伫上帝国教会内为恁夸口，拢因恁伫所受的一切逼迫患难中，犹原存着忍耐甲信心。这正是上帝公义判断的明证，叫恁可称配得上帝的国，恁就是为这个国受苦。上帝既是公义的，就必将患难报应迄个加患难予恁的人，也必予恁这个受患难的人甲阮同得平安。迄时主耶稣当伊有能力的天使对天顶伫火焰中显现，要报应迄无熟悉上帝，甲无听从我主耶稣福音的人，因要受刑罚，就是永远沉沦，离开主的面，甲伊关联的阳光。这正是主降临，要伫伊圣道的身躯顶得荣耀，并伫一切信的人身躯顶显为希奇的迄日子。阮对恁做的见证，恁也信了。因此，阮常为恁祈祷，愿阮的上帝看恁配得过所蒙的调，各用大能成就恁一切所羡慕的良善，甲一切因信心所做的功夫，叫咱主耶稣的名伫恁身躯顶得荣耀，恁嘛伫伊的身躯顶得荣耀，拢照着咱的上帝并主耶稣基督的恩。